通过在农机上安装实时动态定位技术平台，在智慧管控平台上设定作业轨迹，误差可以实现厘米级以内，提高农业智慧化生产。无人农场通过建设智慧管控平台来控制所有的无人农机，实现耕种管收的无人化，降低人工成本，减少农机手的培训。